摘桃子去。没得，还没有毛。啊，西西，桃子多不多？是不是？多。你这摘了个什么啊？不能这样摘。红。你这摘。你摘一个无所谓，拿起丢的还看。你。对这个世界，如果你不断的抱怨，跌倒了就不该继续往前走。为什么人要这么的脆弱堕落？你那去哪弄的？你这个，你那什么都摘？不摘呀？摘了个大的。不摘了，不摘了，不摘了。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那我这不能放。放篓子。头上有个虫。去给果腹，去给点果腹去。不摘了，在前面走。要哎，他就过程去了。这是水蜜桃吧？这个。水蜜桃是的，他是说是水蜜桃。放一起，放一起，放一起。3块钱是的啊。我这是。鞋子姥姥给你买的呢。哎呦，要不用的，我让切个干。今天准备在外面吃饭，里面有一点闷热。啊，厨师有点多呀。哎呀，还会颠锅呀。要换车了呢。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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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可以，厉害。先打一点也可以啊。一看三姐就是见过世面的，我是第一次见。好的，这是三姐他们种的土豆带过来的，买的机子。不是说一个盘盛不满吗？你看我，还是三姐厉害，三姐一个盘都盛满了，像摆盘多好看。专业的就是不一样。没吃过猪肉，看过猪跑啊。看我炒的，看着就好吃。盛起来的。啊，我们买的呀。这米还蛮厚的。哎呀，细细的手。哎。光出了2只。3比2，我赢了。啊，3比2，你赢了。2比1，2比